我人玩不到顶级，好不好？玩不到顶尖的。哎呦，小日本。加油，空军，加油！你好。交枪了。可以交枪了，交枪了！大家在找半台，至少真的半台机吧。很危险，好不好？这就很危险。我这里是地园丁啊。前跑，前走，前弯，你那个，别吃到的。哎，你们鸡怎么都说这么慢啊？救命啊，兄！小象的鸡呢？园丁的鸡呢？啊！我刚才压了这么久，啊！妈的，不会吧？哎，帅气！哎。哎，酷鬼这局不炸好不好？3台机了，只剩3台，好不好？电机是有点夸张啊！我这压电机修的有点太慢了。Oh my god！ 啊！
机，我去修。换时长了，不是？哎呦，看到，拿到这，拿到这。别怪，等一下。园丁快压好了，园丁快压好了。这么很重要的哩。哎呦！很重要的哩。呀！直接走。这不行啊！哎呦，差一点点。圣心医院，有没有看见？圣虚医院。我先知不会遛狗，先知遛狗比较弱一点。哇！街市开启遇鬼。我街市改修那边也是个游泳器啦。我把它撑了一次，就一次，好吗？他应该会想办法挂过来这边，应该要想办法挂过来这边，这样才可以干扰到我的电机。这个应该不太会打，是不是？恶毒夫实际上是应该要想办法挂过来这边，才可以干扰到我的电机修不完。打到一个乌人，这佣兵怎么救的比我烂？2刀，佣兵应该是网卡。啪，我这边也爆，
太行。双倒，可以，这个节奏不行，这个节奏不太行，你知道吗？这节奏其实是真的不太行。我这样我也蛮卡的，行不行？我去补野鸡，像是救完可以冲去那边，可以再救那个。我也把还有网卡。我相信他哦。别哦。救佣兵，我没有去救他平局或是恐怕就地窖局了，我要去找地窖。好不好？诚实说，这局我已经看出来我的功力秘诀，好不好？第一个他不选择抓啊！我看到地窖了，等下就走那里，好，走那，等下。好吧，我很屌了。这是有个定律，我告诉你，就是开局遇鬼定律。哇，这个一定，还是动物啊，还是个白星。我很怕，所以我要先躲着。
他走了。哦，中间破译，哎，他走了。街师躲过地狱，这个方法街师有一个定律，就是开局域鬼定律，你信不信？玩街师都不是这种好事，好不好？都不会有好事。看我跟你说，一定有个定律，叫开局域鬼定律。我刚刚说的，还真的开局域鬼。原相声3台，其实只剩下2台哦。这个原条是把它打到1下，其实它都可以赢。